大家好，啊、我想给大家稍微介绍一下平常供灯的功德，因为很多人知道供灯是有非常大的功德，但是呢，实际上很多的信众来说的话，就有的时候呢，忙，还有其他的很多事情，所以呢，供灯的机会也会有些少，所以呢，我在这里特别的就提醒一下一年四季的任何时间都是供灯的这个功德是非常重要的，所以我们在台湾祖亲大圆满佛学会这边来说的，也是每次法会的时候长期的时间都是有人可以帮大家可以供灯除了这样以外呢，在我们西康左清寺文物保证坛城里面也是有做可以做供灯在坛城里面供灯的话，就是第一个圣地的书生，还有坛城的书生，然后供灯的这个自己的发愿的书生，各个方面的书生都是非常圆满的，所以呢特别的要给大家劝请，那么每年也是可以多做供灯，供灯的功德是非常的殊胜，供一盏灯的功德就是完完全全能够可以达到六度波罗蜜的功德，所以要自己以这样来发心非常殊胜的特别来说到，就供灯是增加你的智慧照亮你的智慧，照耀你的光明对往生者供灯的情况下，他在中印的海岸当中会得到光明，对活着的人供灯的话，他的智慧会增加，如果是对不健康的人供灯的话，他的所有的疾病都会消除，然后也是得到健康等等许多不可思议的功德，所以呢就是大家重视供灯，谢谢大家。